敬迁祖坟心已决，万事开头难上难。上一集我们讲到，李子明先生经过深思熟虑，决定敬迁董海川先师墓，而且迈出了艰难的第一步。1979年，在那样的历史条件下，一没政策，二没资金，人员分散，而且他本人也是近80岁的高龄了。要做这样一件惊天动地的大事，需要勇气，需要决心，更需要做耐心细致的思想工作。最近我再一次翻看了谢启华女士在晚年写给晚辈的一封信，在这封信中，她对迁坟进行了回忆。当时老人家已经患白内障，书写非常困难，但是他还是写下了许多鲜为人知的迁坟过程，令我非常感动。在这些文字中，我分明看到了3个字：难，难，难。但是李子明先生下定决心要做的这件事情，不仅利国利民，更利于传统武术的保护和发展。没有家国情怀是下不了这个决心的，因为一旦迈出这一步，首先打破的是自己的生活常态。当拜访了北京体院张文广教授回家不久，李子明先生再一次把弟子赵大元叫到了家中，向他说明了自己的想法。20多年前，赵大元是这样回忆的：我的态度啊，现在明确讲，我有点反对的。我一再跟老师说，我说啊，本身你这就冒了风险。老师还坚持他这个观点，说老师那么跟我说，我看准了，没问题的。迁坟的理由是研究八卦掌的源流，找出历史的证据。在启动这项重大的工程之前，李子明先生也与当时体育学院研究生康歌武达成了共识，因为康歌武当时的毕业论文题目正是八卦掌源流之研究。董海川先师自清朝中叶在北京首传八卦掌，据记载，向他求艺拜师的不下1000人，优秀弟子传人有很多。但是新中国成立之后，特别是特殊时期之后，大家本支系的尚有往来，其他支系的有的熟悉，有的不熟悉，甚至有的没有听说过。但是从始至终，子明先生一直有一个坚定的信念和坚持的原则，就是必须每支系都有代表人来参加。因为人不亲义亲，义不亲祖师爷亲。虽然随着时间的推移和习练人数的不断增加，从2代开始，八卦掌形成了不同的风格体系，但是其全理全法是一致的，千变万变，全理不变。特别重要的是，无论隐士、成士、良士、凡士、刘氏、史氏等等，都尊董海川先师为八卦掌的祖师爷。基于这样一个原则，子明先生考虑，敬迁祖师爷陵墓这样大的一件事，必须通知到各支系的传人，特别是那些有威望、有影响、有代表性的老拳师。20世纪70年代的北京，人们的生活条件和今天无法相比。首先，家里都没有电话，更谈不上私家车，也没有手机、BB 机。要寻找一个人，近处步行，稍远骑自行车，就是坐公交车也要掂量车费。那个年代，我们都是使用公用电话，公用电话放在胡同口一个人家，有时开个小窗，如果朋友找你，这家人家会喊某某某你的电话。如果你要给别人打电话，打完电话就自觉地往电话旁边的小纸盒里扔几分钱。
所以在当时这样的情况下，在偌大的北京，要把八卦掌各支系的人找齐，如大海捞针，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但是付出时间和努力，必有成果。亲历者赵大元这样回忆：没想到就得到了这个非常强烈的响应。成立一个签分委员会，就开始着手这个工作。咱们北京的八卦掌界的人就基本上全到了，记得到了有将近30个。那一天，八卦掌各支系的老拳师带着自己的主要弟子来到了北京西城区西直门内北草场胡同14号。子明先生见到大家异常的高兴，他向各位老拳师和与会者说明了开会的目的，并直截了当地说出了自己的想法和这件事的重要意义。子明先生话音一落，会场鸦雀无声。这件事儿太突然了，太大了，大家一时沉默不语。过了一会儿，纷纷发表意见，有赞同的，有担忧的，还有的说是件应该办的事儿，但是现在这种形势是不是过几年再说？大家你一言我一语，七说不一。最主要的原因还是因为特殊时期刚刚结束，人们心有余悸。子明先生看到各位的疑虑，当时他是这样表示的：反正老师说了，说出了问题我老头子承担，你们不用怕。真正出了问题，你们说你们不知道，就是我搞的，就这样顶住压力，这样就决定要签分。会议开了很长的时间，最终大家基本达成了共识：一不做，二不休，干。这样，董海川迁坟筹备委员会成立了，会址就设在北京西直门内北草场胡同14号李子明先生家中。但是事情并不是一帆风顺的，后来也有人提出了犹豫、退出、质疑。总而言之，要把平常不来往的各支系传人突然组织到一起，谈何容易？子明先生带着自己的弟子、学生、师侄们，一方面继续寻找八卦掌各支系的传人，一方面对原木址进行了细致的勘察。都知道董先师的墓在东直门外小牛坊村，但是小牛坊村那么大，具体在哪个方位，必须凭着自己的记忆细细的一次次的勘察，这样才能确保开挖的准确。李子明先生的入室弟子李功成这样回忆：大概老师去了不下于来讲几十趟，让我师娘来讲就是说省吃俭又省了钱，弄个几分钱坐车到后牛坊，这个东直门后牛坊进行采访调研。经过耐心细致的一次次的勘察，最终确定了原木址的准确位置。下一集继续为您播讲八卦掌的重大历史事件。